现在要出发去爬坡了，朋友们。昨天因为落枕了没有走，在这个地方待了一天啊。昨天晚上我不是把衣服全部都洗了吗？那衣服有点难干啊。今天天气挺不错的，晒久一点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是2点来钟了，有点晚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还是要离开这里了。这上面一路都是坡，大货车又多，有点危险，慢慢走吧。 哎呀，塞车还是很危险，这边要是突然有辆车逆行就麻烦了，因为这个路经常有车逆行的大货车。你看说什么来什么，还真的有人走反道。你看对面有大货车来了，哎呀，吓死人了！还好都拐到那边去了。 原来垃圾是填埋的，我还以为是烧的呢，就埋起来了。太累了，歇一会儿，歇一会儿。来村口这里歇一会儿。那边塞车，这后面的车赶上来，我要跑不过他们用油的，只能拼命的踩。啊！ 在这路口这里歇一会儿，你看我一进来，这后面几辆车就上来了，都流汗了。现在来到了一个小山村的这个村口这里，休息休息。你看这房子全部建在山上的。好，歇息够了，那边也松动一点了，继续走。哎。 别看我现在一路踩，现在踩的这个都是上坡、小缓坡，有大有小，大坡就上来推，小坡就踩累了就推。怎么了？没听清楚你说啥？我说你明天早上起的。明天啊？哎，我才刚出来啊。 你刚出来，刚从上面出来啊。这个我估计你也是不上去。还是要走啊，不走不行，这路太远。晚上不要走了，就在这儿住。刚才那个40里铺羊肉店的老板说叫我在他那个边上那里过夜算了，他做饭给我吃。我说我才刚出来没多久呢。这边人好热情啊！做饭吃应该收钱吧？ 他是开店的，你看这里面一路都是山啊，前王家山，一般以山命名的都是很山的村。给自行车新换了一个刹车片了，有点摩擦的声音。 这是黄河的沙子，批发黄河沙。对向来车注意安全。对下来车注意安全。太危险了，被挤在这里。我现在要进入绥德县的境内了。这里面山路太多了，今天有可能走不出这个山了。
里面全是山，你看。现在他们开始把煤堆出来了，到时候很快就用到煤了。这里面以前还有人住的，窑洞还是可以住的。现在走到这后面这一段很安静啊，路上也没车了，就我一个人在山里面。这个天气竟然还有蟋蟀！我在路边这里发现很多野菜啊，不吃白不吃，纯天然绿色食品，摘的，你看。马上就要过季了，天气一冷，全部都没有了，再不吃就没了。摘了一大把。在这个山里面啊，这个大山里面找到了一个地方啊，一块空地，在这里露营过夜了。今天晚上，今天是走不出这个大山了。本来我今天打算啊，就是说最起码能够走到一个镇去，但计划赶不上变化呀。大家也看到了，我这一路上骑行的时候，这个车道非常的窄啊，有些车还要逆行，搞得我还要避让它，在后面呢又赶上来，我是又有些坡要推嘛，肯定没有他们快是吧？慢慢的走。又让着他们，所以说这个时间就这样被耽误了。哎，这一路上也全都是这个上坡，太累了，所以今天走不出去了，就在这个地方就地过夜了。做饭的水也没多少了，刚才就剩下80%左右的这个水，被我拿来把米饭已经煮好了，也洗了米了。今天晚上就搞点野菜来吃吧。刚才在路边摘了点野菜啊，然后拿来炒饭算了，野菜炒饭。这晚上一下子就冷下来了，白天穿的可能是短袖，到了晚上你就要穿这个羽绒服了。吃多少就打多少出来炒啊，留一些明天中午吃。把这野菜摘洗一下，有些是黄的，闻起来就是有一点点像那个苦麦菜的味道，我还是比较喜欢这个味道的。挑那个绿的。因为想着在这个山里面也买不到补给啊，直接吃野菜算了，这不用买素菜了，也买不到素菜。这野菜比较多泥巴，还是要多洗一遍。野菜炒饭，想不到这山旮旯的地方还能剩一份热腾腾的炒饭。
在山里面有山里面的吃法，这野菜吃起来没有苦味的，我不抓它的话，肯定有点苦味的。很干香，应该没什么菜啊，放2个鸡蛋。还是有点辣。这条路实在不好走，又是晚上，又是上坡，还要避让大货车，特别难走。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走到一些大货车比较少的地方去啊。从那个山西省的介休市开始啊，大货车就一直都非常的多。最关键的是这个道路变窄了，今天没办法了，只能在这个地方过夜了。周边全是山了，那边一座座的高山。好，现在时间不早了，准备睡了，已经是夜深人静了。今天晚上又是一个人在这个山里面过夜。哇，这个地方比昨天晚上露营的地方还要冷得多，可能因为这个地方地势比较高吧，而且还在山里面，晚上雾水又大，所以特别冷。还是有这个睡袋睡觉保险的多。好，话不多说，睡觉了啊，早睡早起吧。对了，不能垫这个，再垫这个等下要落枕了，不是落枕。